女孩子衣柜里一定要有一个这种小毛毛的外套，不像我之前买的那种毛外套，穿了真的跟座山雕一样，因为它那个毛太长了。去年买的，我一次也没穿出毛。这个就不一样，它做的小短毛，然后显得人就会很薄。我还是那种骨架比较大的女生，我1.68米嘛，我穿那种长毛的真的很像熊。它这种做的这种小短毛完全不会说显胖，而且也特别的保暖，里面这种加厚的这种麂皮内巨防风，现在晚上基本就是0度左右了。我穿这个出去真的一点也不会冷啊！圣诞节、跨年啥都可以穿这个，很出片。去皮草店买好几千块钱，这几百块钱就拿下了。